道接下来的任务更艰巨，非常艰巨的一个任务，这是一个更未知的一个旅程，有更多要学习的地方。我也谢谢我尊敬的对手，你们的政见我们会参考，我们也会来执行，只要对台东这块土地好的，我们一定会让它变得更好。就像我们一开始参选的目的一样，就是让台东这块土地变好。台东是我们的家，我相信它会越来越好。再谢谢你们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